原标题：希特勒最后握手的德国少年兵后来怎样了？文块在东希特勒最后一次出现在公众场合中是在1945年的3月20日，距离他自杀身亡还有一个月。那天下午，他在帝国总理府的后花园里接见了来自东线的20名德国少年兵。图：希特勒的男孩。当时大势已去的德国兵员严重不足，被迫将上百万的少年派上前线。这些年龄从12岁到18岁的少年兵都是希特勒少年冲锋队和希特勒青年团的成员，打小饱受纳粹教育，对上前线充满自豪，作战中比成年人还不怕死。这张照片中，希特勒与之握手的少年叫威廉赫布纳 Wilhelm Madner， 16岁，是一名传令兵。图：希特勒与赫布纳握手。在1945年初的劳丹战役中，赫布纳自愿作为一名传令兵，冒着枪林弹雨传达信息，战后被劳丹城防司令亲自颁发了2级铁十字勋章。展开全文晚年的赫布纳回忆起那次柏林度假：那是我一生中从未经历过的美好时光，我们住在帝国青年领袖宾馆，我从没见过如此美味的食物，还有美酒，我们感觉就像是王子。图：赫布纳接受铁十字勋章的画面。赫布纳回忆道：我大声说完姓名、职务和来自哪里后，他抚摸了我的脸颊说：很好，我的孩子。他发表了简短的讲话，然后带着下属和德国牧羊犬离开了。我很兴奋，被元首握手接见是最高的荣誉，但我们的阿道夫已经是一个憔悴的老人。图：希特勒抚摸赫布纳返回部队后，赫布纳还想继续参战，但指挥官告诉他战争已经结束了，让他回家。但是他的家乡被划给了波兰，他们一家被驱逐出境。后来赫布纳在莱比锡的煤矿做了一段时间学徒，最后在巴伐利亚定居，成为一个非常有能力的发动机装配工。2010年去世，享年81岁。另一个著名的希特勒男孩是站在赫布纳左边的阿尔弗雷德·泽赫 Alfred Stark， 当时只有12岁，是德国最年轻的铁十字勋章获得者。图：希特勒与泽赫握手。泽赫在奥波勒地区的家乡做了一件勇敢的事，他在战火中用2匹马拉着雪橇抢救了12个受伤的德国士兵，并帮助抓获了一名苏军间谍，被授予2级铁十字勋章。晚年他生动地回忆起那一次遇见希特勒的时刻，他握了我的手，然后微笑着捏了我的左脸，让我继续努力。我当然感觉自己做得很出色。图：希特勒抚摸泽赫。典礼结束后，泽赫回到部队继续参战，他颇为自豪地说：由于我的铁十字勋章，所有的士兵都必须向我致敬。许多丧失斗志的德军士兵都做了逃兵，但他留下了。图：佩戴铁十字勋章的泽赫。在苏台德地区的战斗中，泽赫的肺部中弹受伤，被盟军俘虏，囚禁了2年后被释放。战后他成为一名木匠，结婚成家，有10个孩子和20个孙子。2011年去世，享年78岁。图：晚年的泽赫直到死前，那枚铁十字勋章仍悬挂在他的客厅里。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